了？你拉我干啥了？你好会演啊！我跟你说，我60万的鼻子，你破坏你给我赔。60万的鼻子，我赔你1个100万的。打喷嚏。谢谢三哥，也是，不是你别拉我，我给你系安全带了，你别乱拉我。哎呀，我都跟你说吧，我想你想的狠不狠？3个喷嚏都打了，可4个喷嚏，想了你4个小时。谢谢三哥的眼镜。都是你撞到我鼻子。撞到鼻子了吗？我60万，你赔我。谢谢三哥的 PK。你赔我鼻子。坏了，我明天得重新修呢。我明天跟你一块修去。慢点哦。哎呀，我连眼都睁不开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哎。